大家好，欢迎来到 NTU CGN。今天继续介绍1103的牌组。今天要介绍的牌组是 S-Force。S-Force 系列它的全名叫做 Security Force。原本只有系列名称，最早出现在 PSY 装甲驱动者的卡片说明中。这张 PSY 的通怪，然后它这里面有写它的对手是 Security Force。在1103之后才出成正式的系列。这次的新卡卡图之中也有出现时间盗贼这样子的角色。可见 S-Force 跟这两个系列是敌对的关系。这次所出的 S-Force 系列呢，他们的首领叫做 S-Force 教授 F， 先叫他 F 教授。这位教授他拥有能够穿越时空的高科技仪器，这个仪器就在他们的总部里面。F 教授目前已知的伙伴总共有五位，分别是忍者、超能力者、大力士、改造人还有牛仔。他们这五个人各自有不同的能力，组成一个正义的联盟，主要的任务是打击有超能力的盗贼，像是刚刚提到的 PSY 还有时间盗贼。背景设定很像是来自于漫威漫画里面的 X 战警，就是有一位教授带着他的各个伙伴，这些伙伴每一个人的能力都不一样，共同的战斗。这次的陷阱卡里面可以看出他们的对手主要是 PSY 的这一组，所以这个 PSY 装甲驱动者可能就对他们来说是万磁王这样子的反派角色。那在这张图上可以看到 PSY 去操控他们的装甲，然后跟教授进行战斗。战斗的结果可能要在之后出新卡把这个故事给补完。这次的1103总共出了9张 S-Force 的新卡，其中有5张效果怪兽、1张 Link 怪兽，还有2张魔法卡跟1张陷阱卡。好，那卡片量目前还很少，看起来就还没有出完，相当有机会被后续的强化，而且他们的卡图都算是蛮用心的。介绍一下 S-Force 他们的系列特色。好，这次出的 S-Force 总共有5只效果怪兽，那他们都是人形的角色，种族都各不相同，像是有战士族、魔法使族、还有超能族跟电子族。属性的话只有光属性和暗属性两种。这些系列怪兽都共通有2个效果。第一个效果是磁卡召唤特殊召唤成功的场合可以发动，然后怎样怎样怎样。第二个效果是磁卡在怪兽区存在，我方的 S-Force 怪兽的正面对手怪兽会受到一定程度的干扰，都有共同的特色，所以就一起说明。第一个效果是这个角色它本身的自身效果，通常是进场的诱发效果，不过其中也有一些是永续效果之类的，这个等一下再各自说明。第二个效果是永续效果，会让正面的对手怪兽受到某种限制，而且是全场都会适用，因为它是永续效果，是直接适用，不需要发动的。好，这边有一个比较陌生的名词是正面的对手怪兽。什么叫做正面呢？其实这个名词在502 CDIP 的一张怪兽卡里面就曾经出现过，只是后来没有再出现类似的效果，所以这个词大家比较陌生。它的意思是某一只怪兽的同一重列的对手怪兽，包含额外格跟主要怪兽格。那这次 S-Force 他们的永续效果会对他们正面的怪兽造成一些限制。那实际上的状况就是这张怪兽它的正面的怪兽，比方说对手的这格主要怪兽格，还有这格额外怪兽格，好，这两只怪兽都会受到它的永续效果。那比方说像这张它的正面格就是只有一格主要怪兽格。好，那这边为什么要特别写成正面呢？是因为自己的怪兽格是不算正面的，因为现在的怪兽有可能会出现在额外怪兽格，假如说你在效果文上面写成是同重列的话，会连自己的怪兽也都受到限制。所以为了要区分，比方说像是这只 S-Force 它的额外怪兽，它的正面就只有它前面的这格对手怪兽，自己的是不算的。还有魔线格，目前是没有涉及到魔线格的效果，并不包含魔线格，这些魔线并不算是在它的正面。以这个状况来看呢，就是这一格、这一格、还有这一格跟这一格，他们都是在 S-Force 怪兽的正面，只有这四格上面的怪兽会受到 S-Force 的效果限制。好，那在他们的永续效果有个共通特性，就是只要一人在场的话，全体 S-Force 的正面都会适用。好，比方说这只怪它会让正面的对手怪兽离场要除外。好，那这只怪会让正面的对手怪兽降攻击力600。这张怪兽会让正面的对手怪兽只能够打同列，当他们三个同时出现在场上的时候，适用他们的第二个效果，就会让他们正面的怪兽同时受到三个效果的限制。比方说这张 PSY 装甲驱动者，它放在了这只怪兽的正面，那它就是同时受到他们三个效果的限制，不但离场要除外，然后攻击力会降600，还只能够打同重列的怪兽，只能打这只。对手的怪兽只要放在这三个格子上面的话，都会受到限制。那假如说没有放在 S-Force 正面的话，比方说像这张 PSY 的装甲没有放在 S-Force 的正面，它就不会受到任何的限制。所以最理想的状况就是把自己的场上全部都塞满 S-Force 的怪兽，这样子对手的每一只怪兽都会出现在 S-Force 的正面，就会全部都受到5、6个效果的限制。这也产生一个重点，就是怪兽要出在哪一个格子是
有意义的。假如说对手放错格的话，有可能会影响到他自己的展开。这个特色就很像是 X 战警他们的协同作战，当场上出现越多的伙伴，他们的战力就会越强。第一章 S-Force 乱破小夜丸，两星的暗属性战士族，攻击力是800，守备力是1000，二效果一回合只能使用一次。第一个效果，磁卡在怪兽区存在，我方 S-Force 怪兽正面的对手怪兽只能将自身同重列的怪兽选为攻击对象。那这是一个共通的永续效果，可以限制对方的攻击选择。当对手的怪兽放在 S-Force 正面的话，他只能够打他同重列的那一只怪，所以强制对手的怪兽必须要一对一，有点变相的保护自己场上其他怪兽的作用。第二个效果，除外手牌的 S-Force 卡片一张可以发动，磁卡回到持有者手牌，自身以外的一张 S-Force 怪兽从牌组手背表示特殊召唤，这个效果在对手回合也能够发动。因为加注了对手回合也能够发动，所以这是一个二速效果，是可以接连锁的。除外手牌的 S-Force 卡片是代价，后面是分段效果，先回到手牌，再从牌组特招。如果在连锁之中小夜丸没有成功的回到手牌的话，后面的特招效果也不会再继续处理下去。这张小夜丸它是这副牌组里面最重要的牌组特招点，这个效果并没有限制在什么阶段可以发动，所以在双方回合的任何阶段都可以发动这个效果。第二张 S-Force 重力为止，五星的光属性超能族，攻击是2000，守备是1400，直卡名的一效果一回合只能使用一次。第一个效果是召唤特招成功的场合可以发动，牌组自己以外的 S-Force 卡片加入手牌。好，这是一个很单纯的诱发效果，召唤特招可以检索本家卡片，配合小夜丸作为这副牌组的出动运作。第二个效果是磁卡在怪兽区存在，我方 S-Force 怪兽正面的对手怪兽离场的场合除外，这个是他们本家的小小暗爪，就可以让 S-Force 正面的怪兽离场会除外，会有一定程度的干扰作用。注意是只有在 S-Force 的正面怪兽才会离场除外，没有在 S-Force 怪兽正面的话，离场的场合是不会除外的。这张卡的卡图很像 Link 怪兽里面的重力控制者，好，不知道是不是同一个人在穿过机器之后得到了不同的能力。好，那这两张就是这副牌组一开始最重要的卡片。比方说你用这张小夜丸，然后代价除外手牌一张 S-Force 的卡片，好，让小夜丸自己回手，然后从牌组里面特招这个重力为止出来，要守备表示。特招之后呢，重力为止就可以再检索 S-Force 的卡片，小夜丸自己回手之后，你还可以再检索一张 S-Force 卡，所以总共资源量是-1+2，赚了一张卡片。所投资的就是被当作代价除外的那张手牌，然后你特招了一只怪，又检索了一张怪兽，然后还会让对方受到离场除外的一个干扰，是很重要的开局模式。那假如说这张小夜丸发动效果把代价给除外掉，然后被对方挥留的话，小夜丸会维持在场上。好，那就是一张 S-Force 卡片跟对手换一张挥留这样子。第三张 S-Force 法拉提娜，它是六星的暗属性魔法使族，攻击是2200，守备是2000，一效果一回合只能使用一次，召唤特招成功场合以本身以外除外区我方一体 S-Force 怪兽为对象可以发动，将该怪兽给特殊召唤，这是一个诱发效果，可以特招除外区。好，那就是可以配合刚刚的小夜丸，将你除外掉的代价怪兽给特招到场上，是这副牌组大量特招的关键卡。好，所以它是 S-Force 的大姐。第二个效果，磁卡在怪兽区存在，我方 S-Force 怪兽正面的对手怪兽攻击会下降600。好，那是一个共同的效果，降对方攻击600。跟上面的两张的搭配就是这样。比方说，你用这个小夜丸的效果，代价除外掉手牌里面的重力为止，从牌组里面特招一张 S-Force 怪兽，守备表示。那你就可以特招这个大姐出来，就可以触发它的诱发效果，从除外区再把你刚刚所除外的重力为止给特招出来。那特招出来之后呢，重力为止就可以再发动它的效果，可以检索一张 S-Force 卡片。好，这样子的话，你总资源量就是小夜丸回手，然后还多检索一张卡片，而你的代价怪兽被特招到了场上，而且你从牌组里面多特招一张大姐，所以总资源量是多了两张怪兽在场上。特招一，检索一，而且这两张怪兽都会有干扰他们正面的对手怪兽的效果。重力为止可以让正面的怪兽离场除外，大姐可以让对方的怪兽攻击力降600。这个就是 S-Force 它的核心战术，就是以这样子的方式来创造自己的场上资源。以上三张就是这副牌的核心角色，你就要多次的使用小夜丸效果，然后触发他们的转牌效果，让这个大姐进场跳出外区，然后让这个重力为止进场可以检索 S-Force 卡片。好，第四张 S-Force 奥瑞菲斯。
四星光属性的电子族怪兽，攻击力是1800，守备力是1000。它是牛仔，使用的武器是光束枪，还有这个光束的绳索。第一个效果，磁卡在怪兽区存在，我方的 S Force 怪兽正面的对手怪兽不会成为对方的效果对象。好，那这个要看清楚，是正面的对手怪兽不会成为对方的效果对象，意思就是说，对方不能够指定他自己的怪兽作为对象。比方说一些要贴自己的怪兽的装备卡，或是说一些手牌诱发效果要指定自己的怪兽的话，只要那张是在 S Force 的正面的话，比方说12兽蛇就不能够以他自己的怪兽作为对象。好，其实这个干扰能力并不强，因为对手要指定他自己的怪兽的机会没有说特别多。第二个效果，对手场上怪兽发动效果时，除外手牌 S Force 一张卡片可以发动，该怪兽破坏。这个是一个二速的效果，因为它一定要接连锁，接在对手场上怪兽效果的后面，作为连锁二，代价是除外手牌的 S Force 卡片，那只会破坏，不会把那个效果无效，有点类似幽鬼兔的作用。那是对手场上的怪兽发动效果，所以其他的地方像是手牌啊或墓地的怪兽效果是没有办法接连锁的。好，可以看出来这个设计真的是针对时间盗贼使用的。比方说时间盗贼那张超量怪兽，它发动效果要逃走的话，你接这个连锁可以把它破坏掉，这样它就没有办法逃走。其他的一些状况，比方说召唤空气人抓一张怪，连锁这个奥瑞菲斯把空气人给破坏掉，虽然它可以抓到怪，但是它场上也少了一张怪兽。整体来说它的资源量还是一换一，因为你的代价会需要除外一张手牌的 S Force 卡片。这张牛仔它的用处主要是来自它的种族，它是电子族。电子族的话，它可以配合这个平行超越者，就可以利用马鱼者的怪兽效果来进行连续的特招。比方说你通招这个牛仔，那因为它是四星以下的电子族怪兽，你就可以把它 link 成转身岩兽烽火蛇离。那这个时候就可以触发手牌里面的平行超越者效果，让它特招到这个箭头端。好，你就可以利用这两只电子族的怪兽出这个飞剑法师。那它是一张水属性的电子族 Link 2的怪兽，它的效果是复活墓地一张电子族怪兽采取守备表示，但是发动之后我方只能够特招电子族怪兽。好，你就可以利用这个飞剑法师的效果把牛仔再复活起来，之后做成 Link 3的转马鱼者。转马鱼者它的效果是复活一张 Link 3以下的电子族怪兽在它的箭头端。好，那这两只都有同样的特招限制，就只能够特招电子族，所以一般来说就是利用这个转马鱼者复活这个 Link 2，然后出这个连马鱼者。这样的话，连马鱼者攻击力会提升到5300，并且墓地有三种属性的 Link 怪，让你可以去发动效果破坏对方场上的卡片。第五张效果怪兽 S Force 教授 F， 三星暗属性超能族，攻击力是1000，守备力是1500。一效果一回合只能使用一次，召唤特招成功的场合，以对方场上表侧表示的怪兽一体为对象可以发动。那张怪兽的表示形式变更，攻击状态就变成守备状态。守备状态变成攻击状态，这是一个进场诱发的效果。第二个效果是配合一的效果，磁卡在怪兽区存在，我方的 S Force 怪兽正面的对手怪兽不能以效果以外的方式变更表示形式。这边的意思就是，每一只怪兽如果不是当回合召唤出来的怪，它可以有一次的机会改变它的自己的表示形式，可以手转攻或是攻转手。好，但是当教授 F 在场上的话，对方就不能够以这个方式来转他的攻手。配合他的第一个效果，把对方一张怪兽给转形式，主要的用意就是让对方没有办法转成攻击表示，然后避免他打我方的怪兽。这张教授他的用处比较少一点，主要的用处是他是三星超能族，可以利用速攻魔法紧急瞬移将他从牌组里面给特招出来。假如说你需要 S Force 的特招点的话，你可以利用这个紧急瞬移配合这个教授。再来是 Link 怪兽 S Force 辩证，光属性电子族 Link 3，箭头是往上、左上跟右上。它的连结素材是 S Force 怪兽包含的怪兽三体，其中只要有一张是 S Force 怪兽就可以了。好，但是它一定要三体怪兽作为连接素材。第一条描述不是效果，它是规则。我方不能够将怪兽出在磁卡的连接端，这个就是防止 V 字型的额外连接用的。所谓的额外连接，就是像之前的 U 阵一样，只要怪兽都是互相连接的状态的话，一边的玩家可以同时占有两个额外格。假如说没有这一条的话，它有这样两个往上的箭头。好，你可以利用一只怪出在左边的额外格，然后指着它，然后它就跟那只怪兽互指，你就可以再出一张有左下箭头的怪兽跟它互相连接，占掉另外一边的额外格。那目前的话，有这样箭头的怪兽都有这一条限制，而且这个限制并不是效果，是不会被无效的，所以规则上没有办法做出 V 字型的额外连接。斯卡明的一效果一回合只能够使用一次，双方回合以对方场上一体效果怪兽为对象可以发动，该怪兽这回合效果无效之后
兽可以将该怪兽移动到磁卡连接端的对方场上的怪兽区。好，那这是一个二速效果，将对方的怪兽给无效，而且只有无效一个回合而已。无效之后呢，可以再把对方的怪兽抓到他自己的箭头端，配合第二个效果把对方的怪兽给除掉。第二个效果，磁卡攻击的伤害步骤开始时可以发动，磁卡连接端的怪兽全部除外。它有三个箭头，所以最多有可能有三个连接端，所以一次可以最多除掉对方三张怪兽。那因为它是伤害步骤开始时的诱发效果，所以是你攻击宣言之后进入了伤害步骤才可以发动。那发动之后，假如说你攻宣的目标是箭头端的怪兽的话，因为已经在伤害步骤交战的对手消失，会直接跳到伤害步骤结束，不会再回卷攻击，你不能够再选择另外一个目标攻击。好，那这个效果是这样，比方说对方场上有一张效果怪兽，它发动效果你可以连锁它，把它无效掉。无效掉之后呢，你可以把它移动到你自己的箭头端，好，在你自己的回合攻击宣言，并且在伤害步骤把它给除外掉。这样 Link 3它的效果其实还不错，可以无效对方的怪兽一回合，不过因为它的连结素材限定要三体，不能够用泛用的 Link 2再加上 S-Force 的怪兽来做，所以降低了它的实用性。那好处是它是 Link 3，所以在下一回合可以拿去做连马愚者，可以让连马愚者的攻击力提高3000。还有就是它是电子族怪兽，所以你可以利用这个解码愚者炙热之心的第二个效果，生命值知道2000以下的话，可以特招出这个 S-Force 变阵出来。接下来是魔线卡，第一张是场地魔法 S-Force 桥头堡，磁卡棉的卡一回合只能够发动一张，第二个效果一回合只能够使用一次。第一个效果是磁卡发动的效果处理时，可以将牌组里面的 S-Force 怪兽一张加入手牌，意思就是说你打出这张场地卡，你就可以抓一张本家怪兽，是本家很重要的一个检索点。好，那注意一下，一回合只能够发动一张，所以你手上有重复的场地魔法的话，发动之后是不能够再发另外一张抓怪的。第二个效果，对手怪兽对同重列的我方 S-Force 怪兽攻击宣言时可以发动，该我方怪兽不会被战斗破坏。这个效果如果有配合小夜丸在场的话，小夜丸会让对手的怪兽只能够打同重列，好，那就可以符合这个场地的诱发条件，好，让我方的怪兽一次不会被战斗破坏。那注意一下，一回合只能够使用一次这个效果。第二张是速攻魔法 S-Force 摊牌，斯卡明的卡一回合只能发动一张，它的效果是选择一个效果来发动，发动的时候就要选择效果内容。第一个选择是手牌 S-Force 怪兽一体手背表示特殊召唤，就很单纯的跳手牌怪。第二个效果是以我方目的的 S-Force 一体为对象可以发动，该怪兽加入手牌。好，那这边的话发动的时候你要选择一个效果内容，那假如说你选择是第二个的话，还要再选择一张目的的 S-Force 怪兽作为对象。好，那这个是一个特招手牌或是目的回收的速攻魔法，是本家最主要的一个展开点。好，那因为它是速攻魔法的关系，所以可以覆盖在场上，在对手回合发动。这张卡的用法就是可以在第一回合出本家的 Link 3，比方说你用这个乱破小夜丸的效果代价除外掉手上的重力为止，小夜丸回到手牌，从牌组里面特招大姐，大姐的效果再从除外去特招这个重力为止到场上，重力为止特招成功之后，你就可以检索这张速攻魔法。好，那你就可以发动这个速攻魔法把小夜丸给特招出来，场上就会有三只 S-Force 的怪兽。好，就看你是要把它们放在场上去干扰对手，还是要直接做一个 S-Force 的 Link 3。最后一张是 S-Force 抽样，是陷阱卡，一二效果一回合只能够选择一个使用一次。第一个效果是对方场上有怪兽存在，以我方目的或是除外区的 S-Force 怪兽一体为对象可以发动，该怪兽在对方怪兽正面的我方场上特殊召唤，意思就是说对方场上要有怪兽存在，那只怪兽的同重列我方要有空格才能够利用这样的效果来复活。好，那这是一个本家的复活卡，直接复活在对手怪兽的正面。好，那因为它有 S-Force 的名字，可以利用重力为止的效果来检索到手牌，可以特招目的或是除外区，所以可以在对手回合触发重力为止或是大姐的效果，效果还算不错，应该是会放。第二个效果是将目的的磁卡除外，以我方场上的 S-Force 怪兽一体为对象可以发动，那张怪兽的位置移动到其他的我方怪兽格。这个效果它作为陷阱卡，在目的除外的话，它也是二速的，可以二速的移动我方怪兽的位置，那也可以从额外格把它移到下面的主要怪兽格，空出你的额外怪兽区，好，让他们移到一个正确的位置，让对方的怪兽受到我方的干扰。还是要注意一下，一回合只能够选择一个使用。翻开来用了一的复活效果之后，同一个回合是不能够再从墓地除外发动它的二效果的。
到此为止，我们先做一个简单的总结。这次总共出了5张效果怪兽，他们都有两个效果。第一个效果是他们自身的效果，第二个效果是对正面的对手怪兽干扰的永续效果。第一张小夜丸，他自己的效果是二速除外手牌一张 S Force 卡片作为代价，他自己回手牌，从牌组手背表示特招一张 S Force 的怪兽。他的干扰效果是让 S Force 正面的怪兽只能够打同重列的怪兽。第二张大姐，他自身的效果是进场可以特招除外区的本家怪兽，它的干扰效果是让 S Force 正面的怪兽攻击力都降600。第三张重力为止，它的效果是进场可以抓本家卡片，那它的干扰效果是让 S Force 正面的怪兽离场会除外。第四张教授，它的自身效果是进场可以选择对方一张怪兽，改变它的表示形式，它的干扰效果是让 S Force 正面的怪兽不能够自己改变表示形式。第五张牛仔，它的自身效果是对方场上怪兽发动效果可以接连锁发动，除外手牌的一张 S Force 卡片作为代价将那张怪兽给破坏，那它的干扰效果是让 S Force 正面的怪兽不能够被对手指定为对象，就是对手不能够用卡片指定他自己场上的怪兽。再来是 Link 3的 S Force 辩证，它的连结素材是包含 S Force 的怪兽，总共要3体。它的效果是选对方一张怪兽作为对象，二速的将它无效，并且抓到它自己的箭头端。第二个是伤害步骤的诱发效果，此卡攻击的伤害步骤开始时可以发动，将它的箭头端的怪兽全部除外。再来是系列的魔线。场地卡有发动可以抓本家怪的效果，然后在场上的效果是本家怪兽可以防止被正面的战斗破坏一次。再来是速攻魔法摊牌，发动的时候要选择一个效果，第一个选择是从手牌特殊召唤一张 S Force 的本家怪兽采取守备状态，第二个效果是从墓地选择一张 S Force 怪兽回到手牌。再来是陷阱卡，S Force 抽样，效果是复活本家怪兽到对手怪兽的正面，第二个效果是从墓地除外的话可以移动我方 S Force 怪兽的位置，这两个效果一回合只能选择一种使用。好，那以上就是 S Force 他们本家的卡片，大致上都还蛮单纯的，应该都还蛮好记。接下来介绍一下展开的方式，这个在之前已经提过了，就是以小夜丸、重力为止还有大姐这三张卡作为核心，通常召唤小夜丸将手牌里面的重力为止作为代价除外，从牌组里面特招大姐，那大姐特招成功就可以再把重力为止给特招出来，重力为止进场就可以检索这个速攻魔法，再把手牌里面的小夜丸给特招到场上，然后出一张 Link 3的辩证。好，那除此之外，你不一定要出本价 Link 3，你可以用这个小夜丸代价除外自己手上的重力为止，然后从牌组里面跳大姐，然后大姐再把重力为止给特招出来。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检索任意的本家卡，你可以检索陷阱卡或是检索场地。好，那这个陷阱卡就可以覆盖下去，在对手回合使用。那这个场地可以抓另外一只怪兽。好，最后呢，这两只再做一个 Link 召唤，出一个任意的 Link 2的怪兽，像是 IP 伪装舞娘。好，那这个陷阱卡就可以在对手回合特招墓地里面的本家怪兽，你可以再次特招这个重力为止，然后让这个重力为止去检索下一张卡片。比方说你再抓这个场地，你下一回合就可以再用小夜丸的效果再做一次同样的事情，可以把你的特招资源给运转起来这样子。然后因为小夜丸是二速效果，所以也可以在对手回合发动，所以你可以利用一些陷阱卡，比方说像是这个停战增援，在对手的回合展开，在对手回合发动这个停战增援，从牌组里面把小夜丸给特招出来，然后发动小夜丸的效果，代价除外手牌的重力为止，从牌组里面特招大姐，小夜丸自己回手，那大姐的效果再把除外的重力为止给特招出来，然后可以再检索一张卡片。这样的话，你可以在对手回合凑齐你下一波所需要的资源，等于说双方的回合都可以增加自己场上的怪兽。好，那假如说你一开始手牌就有小夜丸，再加上重力为止，还有一张停战增援的话，那你就可以先通招这个小夜丸，做出正规的展开，把大姐跳出来，然后再跳出重力为止，进场可以检索一张场地。那这个时候你这两只怪先做一个 Link 2的 IP， 场地的话可以抓下一张重力为止，然后把你的停战增援给覆盖下去。到了对手的回合，你可以发动这个停战增援，就可以再做一次一样的事情，场上就会多了两只怪兽。这时候对方场上如果还有一只怪兽的话，你就可以利用 IP 的效果跟这两只怪兽还有对手的一只怪兽进行连结召唤，出这个冥神。这个冥神出场之后呢，会有非指定的抗性，并且一回合一次可以将复活墓地怪兽的效果给无效。所以这副牌组的打法主要就是尽量的凑齐这样子的两张，然后把 Link 值给刷出来，找到机会的话就出连马愚者把对手给回杀掉，大概就是这样子打。那我们接下来介绍一下辅助单卡。第一组的话是小夜丸的辅助卡，因为它是战士族，所以可以利用这个圣骑士的追响。
那圣骑士的追想有很多一卡可以做的部件，像是新生人搭配这个海豚，好，或是这个升华骑士搭配这个老鼠骑士。圣骑士追想本身也是 Link 2的怪兽，可以提供 Link 素材。第二张是停战增援，这是一张通常陷阱卡，而且它没有限制一回合只能够发动一次。从自己的牌组特殊召唤等级2以下的战士族怪兽，此卡发动的回合自己不能够进入战斗阶段，可以在对手回合特召小夜丸，并且运用小夜丸的效果将牌组里面的怪兽给特召出来。好，那再来是还有一些泛用的 Link 召唤使用的部件，像是水晶机巧，那可以利用三眼怪再加上这个神树的圣象骑士。那再来是 IP 跟明神，就是做刚刚的展开使用，可以用 IP 的效果把对手的怪兽作为 Link 素材特召这个明神。其他一些辅助卡像是解码愚者炙热之魂，注意一下它的素材是绑定的要电子族怪兽，所以你在这个系列里面只能够用 IP 再加上牛仔来做，因为 IP 是电子族，牛仔也是电子族，那其他的组合都不行。那它的效果是在双方回合可以支付1000抽一张牌，在现在环境的话，你等于是自己回合可以抽一张，对手回合又可以抽一张，可以增加你补到首坑的机会。好，那再来是魔术师双魂，它是一张一星的魔法使族怪兽，它的效果是代价从牌组送墓一张魔法使族怪兽，然后自己特召到场上，可以利用它来把牌组里面的 S-Force 大姐给送入墓地，那自己又可以提供一个一星的特召点。那它还有第二个效果是可以把场上或手牌的魔法陷阱卡最多两张送入墓地来发动，依照送墓的数量抽牌。好，你可以把重复的魔线或者说把用过的场地给抽掉，补充自己的资源。好，那再来是连马愚者，这个应该是现在大家都会放的一张回杀的重要卡片。好，它的强度就是在它发动效果的话，对手是不能够连锁卡片效果的。第一个效果是连结召唤成功的话，可以选择一张 Link 素材为对象来发动，攻击力上升它的 Link 值乘以1000。所以假如说你用 Link 3再加上一只怪兽的话，它的攻击力会提高到5300。第二个效果是自己场上或是墓地的 Link 怪兽一张除外作为代价来发动，对手场上的一张卡片破坏，那这个是非指定的破坏。发动之后呢，这回合不能够再除外同样属性的 Link 怪兽作为代价。这个二效果一回合没有限制一次，所以如果说你墓地里面有六种不同属性的 Link 怪的话，就可以使用最多六次。好，再来是这个圣象骑士，这个、跟水晶技巧很像，都是泛用的特招点。好，圣象骑士他们都有共通的效果，可以在箭头端特招。圣象骑士魔法使它的效果是在箭头端有怪兽特招的话，可以检索一张圣象骑士。那这个圣象骑士大领主就是一个很好的跳板。整体而言的话，这副的战术是还蛮明显的，不过目前的强度还不高，好，因为在整副牌组里面都没有什么太赚的效果。这次的上位牌组就只有找到这样子的一副。那这副的打法其实也跟 S-Force 本家不太有相关性，它的强度是这个千差万别。千差万别可以限制对方同种族的怪兽只能够出一只，在现在的环境里面可以大幅的干扰对手的展开。然后那结场卡的话，投入了两张超融合，配合融合怪，有这个大地石魔伊格尼斯，还有这个新出的黄金狂，还有捕食植物爆皮花龙，跟这个饥饿毒融合龙。在本家怪的部分，就是重要的小夜丸跟重力为止放三张，其他都放两张。那两张大姐，两张牛仔，两张教授。魔线的话，三张场地，三张速攻魔法跟两张陷阱。好，刚好这些 S-Force 怪兽的种族都不太一样，不太会受到自己的千差万别的干扰。泛用卡的部分，三张海龟怪兽，两张恐龙摔角手，三张灰流琴，两张贞子狙，好，一张场地传送，一张羽毛扫，一张增援，两张停战增援，还有两张超融合，好，大概就是这样组。那非常的简单。额外牌组的部分有两张本家 Link 3， 一张 IP， 好，一张连马愚者炙热之心，然后凤凰跟独角兽、赤刀龙、连马愚者跟明神，好，然后还有两张是针对现在的教导牌组所使用的，一张是 PSY 骨架王，跟另外一张是女救神，好，大概就是这样的组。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网络上的对战影片。影片网址会放在留言区，然后现在你也可以在画面上看到影片的原网址，这是从 YouTube 里面的范例影片。好，第一场是先攻场，这边先开一张场地，然后抓一张重力为止凑齐的这样的一组，然后出这个小夜丸，好，代价把这个移掉，然后从牌组里面特召大姐，她回手，然后大姐可以再把这个重力为止给特召，你就可以再检索一张。好，这边检索的是速攻魔法，好，然后速攻魔法发动，把手牌里的小夜丸给特召出来。好，这边他会这样打是因为他这边已经拿到了陷阱卡，好，所以他在下一个回合还可以进行检索，好，所以这边就把小夜丸给先特召出去，好，然后出一个 Link 3， 然后覆盖两张后台，回合结束。好，轮到对手回合，对方下这个石魂偷蛋龙，然后他连锁加他无效，并且抓到自己箭头端。
好，大家把它移动到这边。对方发动这个进化药特招这个恐龙，然后被灰流情给无效掉。好，那对方就结束了。结束阶段发动这个陷阱卡，把墓地里面的重力为止给特招到对手怪兽的正面。好，这样子就可以再检索一张卡。好，这样子特招之后，他检索另外一张场地，然后轮到自己的回合。好，先开场地可以再做一组，好，可以再抓一张，好，然后再抓这个小夜丸。那他刚好抽到这个重力为止，就可以再凑齐一组，你就可以把你的怪兽都特招出来。好，同样的代价把它除外掉，然后从牌组特招大姐。好，然后大姐再把它特招回来，这样子你场上这边 Link 3再加上这边三只怪兽，就有最少 Link 6的素材。好，这边可以再检索一张，他检索这个速攻魔法，再把手牌里面的小夜丸给特招出来。好，那这边先出连马鱼者，然后增加他3000的攻击力，然后把他移掉炸对方的怪兽。好，全部的怪兽攻击就打完了。好，第二场的话也是先攻。好，这边先出这个星空间人，然后带海豚出来，海豚再发动效果丢对方一张手牌，那这边把他的封锁鸟给丢了。好，这边的话先出这个追响，然后追响效果可以抓一张战士族怪兽，但这回合不能使用。好，这边先抓到一张开辟使者，接下来再发动他的效果，丢两张装备卡为代价，从牌组里面特招出这个小夜丸。好，那小夜丸的效果可以除外自己手牌的本家卡片，然后从牌组里面特招这个重力为止出来，可以再检索一张。好，这边把速攻魔法给除外掉，然后重力为止再检索一张速攻魔法，再发动这个速攻魔法把小夜丸给特招出来。好，这边的话包含 S-Force 怪兽的三体出这个 Link 3，然后把陷阱卡再覆盖下去。好，对方发动这个暗黑事件，然后再通招这个石镜馆，然后被对方无效。好，无效之后可以移动它的位置。对方发动这个炼狱虚梦，然后炼狱虚梦的第二个效果要从牌组融合被丢灰流。好，那对方现在就没梗的，就只能够过场，然后结束阶段再特招这个墓地的一只重力为止出来，然后检索一个场地。好，到自己回合这边又抽到了，所以你就可以再凑齐一组，先出这个开辟使者，然后再抓这个重力为止，然后出小夜丸的效果。好，就可以再制造三只怪兽出来。好，最后全部打就打完了。第三场的话是后攻，对方先召唤出这个 RR 的怪兽，然后进行超量召唤，然后再发动这个 RUN， 好，升级成救急猎鹰。救急猎鹰有不受影响的效果，结束阶段会扣对手1000。好，这边被扣了1000。好，轮到这边的回合。好，这边先出这个升华骑士，把老鼠装备上去，然后老鼠发动效果特招，然后装备一个一角兽的角，那将这装备卡可以丢到墓地里面去。这样一角兽的角可以返回牌组最上面哦，所以可以利用这个来凑追响的装备。好，这边追响进场，先抓一张战士族怪兽，然后这边一角兽的角回到牌组。好，然后发动它的效果，从牌组里面特招小夜丸出来，那再发动这个场地凑齐重力为止，然后小夜丸再发动效果除外重力为止跳大姐，大姐再把重力为止给特招回来，可以再检索一张卡。那这边检索的是陷阱卡。好，这边的话总共有 Link 234再加对手一只怪兽，就可以解掉救急猎鹰出这个冥神。好，冥神攻击力有3000。好，那最后再覆盖这两张，回合结束。那对方的话就再出了一张RR 怪兽，然后再做好，这边被无限炮影。好，那就没有梗了，那就再复活这个重力为止再检索一张。好，这边的话就可以再重新再制造三只怪出来了。好，就同样的套路一直使用。好，所以重点还是在本家以外的干扰卡片。好，那大概打起来就是这样子的感觉。总而言之，这副牌组的强度到底如何呢？先攻的话可以利用小夜丸再加代价一卡，可以出三张怪兽做 Link 3。
优点是不太容易卡牌，因为你场地有三张，然后重力为止也有三张，小夜丸也有三张，还有增援跟一些停战增援。但是这样子的定场其实在现在环境并不算很高，所以也只能说是还算能打的一个先攻定场。后攻的话靠连马愚者跟泛用结场卡，这个跟系统本家就比较没有关系了，就看你搭配怎么样的泛用结场卡。那资源续战能力的话还算普通，虽然说单卡连结的很紧密，但是其实目前还没有一个足够有力的资源点。好，尤其是像大姐跟重力为止两张都是上级怪兽，必须要靠小夜丸的效果把他们给特召出来。好，所以在出动来说还是比较吃亏一点，跟现在的主流还是有一段的差距。总评的话大概77分，目前的效果强度不高，那很明显的这一组牌还没有出完，感觉还有一些非常明显的缺陷。好，目前本家之中只有乱破小夜丸可以运作他们自己的资源，其他的怪兽抽到但是没有小夜丸的辅助的话都还算蛮卡的，所以对对手来说只要能够阻挡小夜丸的效果的话就可以阻止这个系列的展开，弱点其实还蛮明显的。首周的店铺赛上位总共只有一副，大概早了这两周还是只有一副哦，所以目前还算是一个娱乐主题。不过这一系列的卡图是还蛮好看的，有机会再被强化，觉得有兴趣的话可以先收来玩玩看，赌赌看它是不是一副潜力股。而且呢这个系列呢在1103有还蛮多漂亮的白钻，好像是这个乱破小夜丸它是女忍者，还有这个封闭世界的名神它也是正妹卡片。好，那还有这个 IP 它有红钻，整副牌的话你最多可以放9张高版本的妹子。好，所以这个是 F 教授的正妹联盟。好，那今天 S-Force 的介绍就到这边了。好，如果你觉得还不错的话就帮我们订阅一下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或是把这部影片分享给可能有兴趣的朋友。好，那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大家拜拜。